后来，过来是行政院的秘书长张敦涵，再去是率领7个中选会被提名人到立法院拜访政党，争取支持，希望朝野会当理性来审查到中选会人事案。那行政院这边嘛再度甲立法院来发话，希望伫会期的尾声，赶紧甲中央政府今年度的总预算交付委员会来审查。 把这个真的报告送给民众党党团，真的是报告哦。那也请黄国昌总召跟主席放心，他不是密件，可以带出去看。只是雄雄来一句口说话，行政院秘书长张敦涵早一沓资料这么高，带7个中选会红提名人，赶伫咧会期的最后拜访立院各政党，争取支持。秉持着理性的态度，站在人民的立场。 来加以把关。我们是支持行政院的名单的。为了年底的选务的推动更为顺畅，能够在接下来的这个议事的程序里面理性的讨论，然后如期的来审查。这届7个红提名人的名单包括主委尤英良、副主委东吴大学法律学系教授吴柏宪、律师王文玲、前通关通讯市长陈宗义，国民党推荐的中华科大副校长李礼忠、辅仁科大苏家宏，民众党推荐的东吴大学政治系教授苏子乔，加入那被意见的同时，正义呼吁朝野理性来审查，嘛化为甲卡掉真久的总预算赶紧复位。100题只答了2题，那如果你是学生，你要交考卷，你会只交两题的考卷。搁在中心，总预算爱专案来审查，尤其在亚提案甲38项先行计划先动机，正义嘛回应这属于决议案，不是正式经过3读表决，会造成驳回公务员为难。那请民进党今天跟着。 国民党跟民众党一起同意这些民生的急迫的预算，同意动支。白蓝两党，白蓝两党最偷懒，最偷懒，一下不胜3兆，一下只给700，真奇怪，真奇怪。立委甲心声唱做歌曲，这个会期就要结束，不过总预算的问题原来也未解决。 Hello， 我是张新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